欢迎来到明星新闻 MKN Star News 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亲日辱华，没想到31岁的迪丽热巴以这样的方式塌房了。娱乐圈最近又有了一件轰动全民的大事，这一次的当事人依然还是那位大红大紫、人气爆棚的迪丽热巴小姐。相信大家都还记得，在几年前，迪丽热巴小姐凭借着一张娇艳动人的面容，加上婀娜多姿的身段，一时间成为了我国内娱乐圈中的一颗璀璨明珠，更是在短短的几年内迅速跻身顶级流量的行列。一时间，无数男性都被她那种东方神秘的异域风情所折服，称她为是从梦中走来的仙女。当时，迪丽热巴小姐的粉丝数更是在瞬间达到了一个惊人的数字，无数人都被她这个新星所吸引。每一次她的消息，每一条微博都能轻轻松松地刷屏若干次，可见那时她在年轻群体中的影响力之大。但是，就在迪丽热巴小姐风头正劲、事业如日中天之时，她却也开始逐渐暴露出了一些令人不齿的言行，这导致她在人气如日中天的同时，也遭遇到了前所未有的口碑崩塌，甚至开始有人怀疑她的三观是否存在问题。而最近，她又因为一件关乎国家大义的事情而再次沦为了万人群嘲的对象，一时间舆论哗然，有许多人开始质疑，到底是什么导致了迪丽热巴从当初的人见人爱一落千丈，丧失了大众的喜爱。其实，早在几年前，迪丽热巴就已经开始通过自己的某些言论和行为惹起了争议，只不过因为当时她的人气实在是太高，所以大家也就睁只眼闭只眼，没有过多计较。直到最近这一件事情的爆发，将她原本就岌岌可危的口碑直接推下悬崖，这才让人不得不重新审视，到底是什么改变了迪丽热巴，让她从最开始的清纯可人变成了现在口碑两极分化的模样。其实，迪丽热巴这个人，与其说是变了，不如说从一开始她的内心就存在一些问题，只是因为她刚出道时太受宠爱，所以这些问题并没有引起足够的重视。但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她的粉丝群体开始出现瓦解，隐隐有了崩塌的迹象，这才让大家意识到，或许我们对迪丽热巴这个人的了解还远远不够，她表面上那副温顺恬静的模样，内心里到底隐藏着怎样的想法，实则是个未知数。早在几年前，当红毒舌金星就曾经在自己的某个视频中提到，有些女星穿着低胸装去红毯，结果到了现场又不好意思，只能捂着胸口。这种又当又立的做态实在是非常不漂亮。虽然金星并没有点名，但是聪明的网友们很快就把目标对准了迪丽热巴。因为众所周知，迪丽热巴每次出现在红毯时，都喜欢穿着性感低胸的礼服，但到了现场又不好意思地用手遮住胸口，与金星口中所说的又当又立如出一辙。金星这番话一出，立刻在网上引发了轩然大波。无数网友纷纷表示，这种行为实在是太不自然，要么就大胆穿低胸，要么就穿保守一点，这样矫情的小家子气实在让人看得很不舒服。起初，迪丽热巴的粉丝还在为她辩解，称这是公司安排她这样穿的，但很快这种说法就被打脸了。大家都知道，以迪丽热巴的人气和知名度，怎么可能会没有选择自己穿衣服的权利？这显然是找借口。面对舆论的质疑，迪丽热巴并没有正面回应，而是在自己的社交账号上发了一条捂着胸口的视频，明显是在还击金星。这更加引起了大众的不满，认为她这样的做法过于无理，与其小打小闹，不如正儿八经地解释下自己的穿衣习惯，这样才更高级一些。这一事件直接导致迪丽热巴的形象在普通大众心中出现了裂痕，人们开始意识到，原来她的内心世界似乎并不是那么纯净，还会因为类似的小事情生气赌气。在这之后，迪丽热巴又陆续卷入了一些负面新闻，进一步打击了她在公众心中的地位。其中最典型的就是她在国仇家恨问题上的表现有些令人不齿。具体来说，就是在去年 Dior 品牌公开辱华事件发生后，迪丽热巴不仅没有与其解约，反而接手了 Dior 在亚洲地区的代言，这引来众怒。这件事说来话长，要从几年前 Dior 品牌多次公开挑衅、嘲讽中国人说起。早在2017年 ，Dior 就发布过一组被指稍有歧视意味的中国模特照片，照片中的亚洲女孩五官略显扭曲，像极了那种刻板的丑国人形象。接着几年后的某次时装秀中
Dior 又用一种极不尊重的方式来展示中国的筷子文化，整个秀场都是在嘲笑亚洲人使用筷子的样子，令人极为愤怒。而到了2021年，Dior 直接推出了一条抄袭中国传统马面裙的设计，这已经是公然的文化盗窃。面对 Dior 一再的公开辱华行为，全国人民群情激愤，纷纷在网上发声抵制 Dior 品牌。就连杨颖这样的大品牌代言人，也选择跟 Dior 解约，表达对其行为的强烈谴责。没想到就在这时，迪丽热巴不仅没有跟杨颖一样断绝关系，反而高调接替成为 Dior 新任代言人，还在自己的社交媒体上发文表示对此感到十分兴奋和骄傲。这无疑是在国家利益面前站错了队，引来了无数网友的质问。大家纷纷要求迪丽热巴赶紧与 Dior 解约，以免连累自己。但迪丽热巴丝毫不为所动，至今还在继续为 Dior 代言。国家利益应当高于一切，这种时候站在中国人的对立面，实在是十分不妥。而就在这还未平息的时候，迪丽热巴又卷入了另一起类似的争议事件，继续为日本品牌玉木本代言。今年8月，日本政府做出了一个极不负责任的决定，将大量核废水倾倒进太平洋，严重威胁着周边国家乃至全球的海洋生态环境。这一事件发生后，中国民众群情激愤，纷纷在网上痛斥日本的行为，同时号召大家抵制日本商品，以示对其行为的强烈不满。许多艺人都发文加入了抵制行动，表达了作为中国人对此事的痛心。但是就在这个时候，迪丽热巴不仅没有加入抵制日货的行动，反而还在那天直播带货，宣传她代言的日本品牌玉木本的产品。这无疑是在国民情绪高涨的时候火上浇油，引发了更大的公愤。网友纷纷在迪丽热巴的社交媒体主页留言，要求她立刻与玉木本解约。但是迪丽热巴似乎铁了心要站在与国人对立的一面，丝毫不为所动。有人不禁感叹，迪丽热巴是真的不在乎自己的名声吗？她难道看不出这样的言行只会把自己逼上绝路吗？从 Dior 事件到玉木本事件，迪丽热巴在国家大义面前的表现实在太令人失望。普通群众可能会被金钱或利益诱惑，但身为公众人物的她，理应有更高的觉悟，不能因为一时贪图眼前小利就丧失了大我，这才是作为一个优秀艺人应有的境界。而从目前的情况来看，迪丽热巴似乎还沉浸在自己的小世界里，不知道在大是大非问题上表现出那么自私自利的态度，只会把自己逼上绝路。说来也怪，以她的人气和资源，本不应该做出这样令人遗憾的选择。难道她真的不怕万劫不复吗？在这个时代，粉丝们的三观和判断力又岂是以前能比的？任何人只要是暴露出自己立场不坚定的一面，都难逃被抛弃的下场。看来迪丽热巴还需要在锤炼自己的家国情怀这一方面下更多功夫，否则她就算人气再高，口碑一旦崩塌也难以为继。人气是可以在一夕之间积累起来的，但想要重新建立一个正面形象，却需要花费巨大的心血。我们不知道迪丽热巴内心深处究竟在想些什么，是真的只看重眼前利益，还是单纯没意识到自己言行带来的影响。但可以确定的是，如果她再继续这种自我中心、站队不明的做法，那她在娱乐圈的日子恐怕不会再有太长久。也许她自己尚不自知，但在公众心中，她的口碑已经在持续崩塌。如果不及时止损，重新塑造形象的话，她所积累的一切都将在一夕间化为乌有。所以，我们只能期待迪丽热巴能够早日醒悟过来，不要被眼前的利益迷惑，也不要因为一时得意就忘了自身的社会责任。作为一个优秀的公众人物，她理应站在道德高地上引领粉丝，给大家树立正面典范，而不是煽动粉丝的仇恨情绪。毕竟，她手中握有的是多少年轻人的梦想和憧憬。我们都希望看到的迪丽热巴是那个出道时还清纯可人的模样，而不是现在这样前路茫茫的样子。所以，还是那句话，希望迪丽热巴能早日醒悟，不要辜负那么多人的支持与喜爱。大家的记忆或许短暂，但时间最终会证明一切。感谢您观看视频，请订阅我们的频道以支持我们。